要吃点了呀，大哥。哦，好嘞。来着。说贵阳是小吃比较多嘛，怎么会想到来他们家买这个呢？因为我看小红书看到嘛。我是从云南过来的，就是网上也一直很火，想过来尝尝。我看你现在一直在拍这个视频，对，录那种自己生活的 vlog 之类的。但是我在师大上面住了十年。是啊。啊，对。啊，这个是分店了嘛。有两个人轮班了嘛，现在嘛要辛苦一点，就个人就一直早上10点钟上班，一直到晚上1点。